国产车中哪一个品牌的车子比较省油？是奇瑞、吉利、长安还是长城？今天呢，就带大家来了解一下。国产车当中，发动机比较省油的，我觉得还是奇瑞的发动机。像这个奇瑞的瑞虎7这款车呢是 1.5T 的发动机，它的功率是108千瓦，大概就是150匹左右。动力呢，在这种 1.5T 的发动机当中呢，属于中规中矩，但是家用呢还是绝对够用的。这个发动机啊，油耗都比较低，它的表显油耗呢只有6.3，但是咱们一般表显油耗呢可能会比实际上稍微高出一点，那大概油耗就是6.5到7个油之间。据车主反映，这个油耗基本上也就这个样子。但对于这台车来讲，这个整车重量呢是1.5吨左右，然后呢还是一个 SUV 车型，所以说你要是 SUV 经常在市区代步啊，能跑个6-7升左右的油耗已经是非常不错了。这台车呢搭载的是一个 CVT 变速箱，它这个发动机省油啊跟变速箱有很大关系。像这种 CVT 呢，市区里面走走停停，确实呢对 AT 变速箱包括双离合来讲，它这个优势也比较大，油耗方面呢也不会太高。不过这个发动机呢确实也是非常优秀的，尤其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这个发动机 1.5T 的，我觉得这台发动机在奇瑞的系列当中啊，设计格局包括它整个发动机舱的布局非常合理。这个所有的管线跟 1.6T、2.0T 对比的话，就非常的集中，也就是后期做维修啊，几乎呢零配件之间呢相互没有什么干涉，非常方便。而且这个发动机呢，它还是一个水冷的中冷器，这样的话就减少了很多管路。包括这个所有的冷却液壶啊，包括这个里面的发电机、压缩机，然后像这个空气滤芯设计的位置都比较合理，包括像这个节气门，你看这个位置呢就非常方便后期的清洗。要知道这种涡轮增压的发动机，你包括合资品牌有很多后期像这种节气门清起来就比较费劲，但这个车呢设计就相当合理，而且这个发动机呢质量是非常不错的，它是一个正时链条的发动机。几乎呢没有什么通病，也不漏油不漏水。你看这个车现在虽然跑的不太多啊，但好几年3-4万公里啊，这个发动机上是非常干净的。然后这个发动机呢整体保养起来也比较简单，对机油呢也不挑剔，所以这台发动机啊对于老百姓家用来讲，动力够用，而且比较省油，也比较省心，后期养护起来呢也没有那么费劲。在以前很多奇瑞的一些发动机呢，修理工是非常喜欢吐槽的，就是不好修，因为它设计非常不合理。但从这台发动机上来看啊，这个整个布局充分考虑了这个后期的维修便利性。比如说这个氧传感器，虽然这不是常修的这个东西啊，但设计的位置非常合理，比很多合资车都拆装都方便。大家可以看这个朝向，像这个空调的夹附口是吧？这个位置就非常便利，而且还有压缩机的皮带、发电机皮带，这个张紧器啊设计的螺栓位置非常方便，还有这个管路上的一些卡口。包括线束插头的一些保险，全部都是朝向外面，而且呢位置空间都比较大。另外你像这个电瓶、保险丝盒设计的井然有序，所以这个看起来比较舒服。而且后期啊，如果维修便利了，咱们后期即使车子有问题，去修车的时候也能降低费用。所以能看出这个发动机的设计的时候，肯定是考虑过这个问题的。因为以前奇瑞的有些发动机设计确实不管是螺栓也好，还是线束插头也好，不好拆不好装，但这个发动机呢就完全不一样，而且这个发动机呢确实也比较省油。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油耗，据车主反映，平均油耗一般都在6.5左右徘徊，上下浮动不超过0.5，所以这个表现油耗还是比较真实的。最后再看一下这台车打着以后的样子，这个发动机呢是一个气管喷射的涡轮增压，不是现在比较主流的什么缸内直喷。所以它的噪音非常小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现在已经启动着，包括它的震动感都非常小。虽然它的动力没有那种缸内直喷的好，但是这个耐用性绝对比缸内直喷要好很多。朋友们不知道有没有开过比较省油的国产车，欢迎在评论区打出你的油耗。好，朋友们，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朋友们的观看，再见。